起床了，喏，吃饭了。起床了，就知道吃。今天挑战一口秒掉一个南瓜。制造泥浆，不太像玩。太好玩了，我看。口秒掉一串香蕉，看它能不能秒掉。哎呦！今天一口秒掉一条面包。挑战10个苹果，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、7个、8个、9个、10个。拆电网是吧你？啊，拆电网来换胡萝卜啊！我是真冲，那喷它！我靠！可以。脚底板看着像硬的 ，Q 弹的，软的，这么乖呢？吃一块。吃饭了，喏，起床了。哦，这么懒，起来了。